重庆冠军赛男单冠军决出，樊振东赛后收获三个好消息，球迷终于等到了。那么重庆冠军赛最具分量的一块金牌，男单的金牌放在了压轴进行，也是中国队的两位选手之间的较量，樊振东与王楚钦再次相遇在了决赛。两个人最近两次的决赛争夺打成了一胜一负的情况啊，分别是一个五五开的局面。在去年的德班世乒赛上，王楚钦是输给了樊振东，而在之前的男子乒乓球总决赛上，王楚钦则是战胜了樊振东。所以说这场总决赛也是给两个人在总决赛上的交锋短暂的划分出了一个胜负啊。今天我们抛开比赛结果不说，单从樊振东的角度来看，结合他本次比赛的一个表现，来看看他在赛后啊能够收获哪三个比较有利的条件。首先第一个的话呢，我们不得不承认，这应该是德班世乒赛决赛樊振东击败王楚钦夺冠之后，樊振东这一年多以来打得最好的一次比赛了。这不是樊振东在那之后第一次打进决赛，我们前面说了，樊振东之前的这个男子乒乓球总决赛也进了决赛，但是直接是被王楚钦剃了个光头，毫无还手之力。但是在这一届冠军杯上的樊振东表现的确实非常的出色，进入到2024年樊振东的状态是非常的不稳定的，也让球迷们非常的担心，不论是外战还是内战都有输球的情况，而且他输给的这些选手实话实说都算不上是非常顶级的选手。你像在新加坡大满贯输的林诗栋，这是小将啊，包括巴西的老将雨果和德国的弗朗西斯卡，像这些选手都已经到了职业生涯的末期，哪怕是能够参加奥运会的话，也不会对男单的冠军形成威胁。那这只能说明樊振东自己的状态不太好，但是来到这一届的冠军杯的比赛里边，其实他面对同样年轻的国内选手向鹏是比较轻松的战胜了对手，面对对于中国队威胁非常大的张本智和啊，同样也是能够3-1击败对手，尤其是在当时的比赛里边，后面的三局比赛他都是落后扳平然后再到反超的呀。现在的樊振东啊，哪怕是这个决赛里边啊没有拿到这个冠军啊，其实他的状态已经回到了基本上算是一个巅峰的水准了，这个也是国乒球迷啊，樊振东球迷最希望看到的一个事情，就是在奥运会前赶紧的把这个状态给找回来。那第二一个就是在奥运会前找回来之后，那么樊振东其实对于他奥运会的比赛也会更加有利。此前樊振东已经说了，巴黎奥运会将会是他最后一次参加奥运会的机会，那理论上也就是说，这也将会是樊振东最后一次冲击大满贯的机会。他已经拿到过世乒赛的冠军，之前也已经拿到过世界杯的冠军，现在就差一个奥运会的金牌了。而奥运会的金牌应该算是最难拿，也是稀缺程度最高的金牌。那如今拿到在这个冠军杯上表现非常出色的一个状态之后，我们有理由对于樊振东在奥运会上的比赛更加的去充满信心。第三一个的话呢，那么在这场比赛获胜之后，樊振东确定将重新会超越梁靖昆，来到世界排名第二的位置。当然这个排名可能对于国乒运动员来说都是虚的，但是我觉得也不能完全去这样去考虑，它其实还是有一定的实际意义的。那么通过这场决赛我们能够可以看到，其实现在哪怕是全胜状态下的樊振东打王楚钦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把握，双方是一个五五开的局面。那等到樊振东状态好的时候，其实王楚钦打起樊振东来也是不落下风的，也就是说哪怕樊振东状态好，王楚钦对他来说也是在这个世界上最强的对手。那如果说樊振东长期排在第三名第四名甚至更低的排名的话，有可能就会在半决赛遭遇到王楚钦，而一旦能够排到第二位，我们要知道今年你可不只有奥运会的，接下来还有很多重要的赛事，像这个北京大满贯在今年9月份也将开幕了，包括年底的男子世界杯总决赛啊，这些比赛的话呢，樊振东肯定是不希望能够在决赛之前过早的碰到王楚钦的，那这个第二的排名就显得非常重要和有实际性的意义了。